这个是 guest area。好像每次游泳，他们就会在阳台那边。我喜欢看你的比基尼的照片，很美。我不相信，你可以穿来给我们看呐。我穿给你们看。哦。Hello，木上跟全球的朋友，你好，今天很开心啊！你看我有梳头就知道很开心啊！导演，我本来想问一下，你今天要不要穿西装好的咯？不会不会，他没有像我的女神这样子。人家人家的女神 qualify Olympic 了嘞！恭喜娘娘！今天也有一个大美女要出现了哈，可是这就是我讲说要去访问她的时候，我有点哇，我怕招不住。但是呢，我觉得我们不应该这样子的，原因是我们第一支影片的，对不对？招不住她没？啊？你不是认识她没？那 Bernard 只是专认识美女罢了。我们很久以前找过她来上节目的，也是 Bernard 安排的。开榴莲那一个的，她很可爱的那个时候。对，等下一开场我就问她。对，导演怎么会是那个时候？她年纪上来讲，那时候是用可爱来形容她，现在是叫女神。OK。哦，哎呦，会懂了哦，导演。现在是爽啊，对不对 ？OK，Bernard， 我们这个时候还是要喔喔一下的。大呀，干爹干爹，我收到你们很多人的 email 了哦，不要怕。怕的哈，我们很合理的，我们的价钱你看哪个地方都可以放呀。哎，欢迎来跟我们询问一下怎么去做你的业务啊，或者是你的品牌的宣传，好不好？我们恳求你，如果想找我们帮忙，我们可以 crossover， 让全马全世界的人都可以看到你的品牌。Come on， 找我们，马上回来，我们有美女登场。酒后来了，喂 ，Hello， 他刚走了哦，刚走了，我要找一找美玲先。嗨，美玲。嗨，Hello， 你好啊。Catherine 好，我看到呆在那边了，在暂时。那你们忘记了，他要跟他讲，要转一转那个相机。哦，是。你帮我调下那个 camera， 我想要。打网，我发现本来不会讲话了，突然间。真的，第一次看他这样屌嘞，完全不像他。Yes。OK。好嘞。OK。哎，可是 Catherine 这次为什么会愿意上我们 Musang King Channel 的节目？为什么不愿意？可是你是找个人住在你家现在？暂时现在是我自己还有我妈妈。两个人吧？哇哦！哦，没有，因为我兄弟姐妹全部出完国，然后他们现在冷到回不到来。But how have you been coping the fact that you've always been alone at home right now? It doesn't really affect me at all, cause I stay at home all the time. Okay, 我跟你讲，我在家我可以做什么啊？我可以练琴，我可以拍 content， 我可以游泳，可以 jogging， 因为我有 gym room 楼下。然后我会打机啊，玩 game， 然后我会煮饭哦，有时候我会自己煮。可是最近。有拍这样的 content， 我知道你平时 gym 的会拍一点啊，然后还有可能一些照片啊，美美的我们都看到啊，很 sexy 啊。没有，因为我觉得我家里的 lighting 很好嘛，灯光玻璃玻璃，所以我不拍照很浪费。我一看到 sunset 或是 sunrise， 我就会去赶快去拍照。刚才说到摄影，我真的蛮好奇，你平时在家里拍的 IG 照片啊，就是你可以看到，angle 啊什么都是很专业的。所以这是谁帮你拍的？我就用这个。他会的，跟你讲，他会有。我用这个。你的厉害是哪？他会买 stand。哇哦，专业的嘞。所以都是你自己拍的，那些照片都是。自己拍。哇，很厉害耶！我觉得这夸张。我就讲咯，每个星期六星期早上啊五点多就有人安哥在外面当站住聊完这就玩个的，但是这看到。不是骗你，真的有安哥。等下我给你们看啊，我家跟隔壁有很近很近的，然后每次游泳。他们就会在阳台那边喝茶。你有没有发现，你每次出去的时候，隔壁安迪看到你是怎么看你的？安迪叫我关窗，他就只是他以为的窗可以关起来嘛。可是是安迪讲啊，不是安哥，安哥从来不会。是安迪讲啦，怎么可能安哥讲啊？还有一个东西就是，其实我女朋友很好奇，就是怎样可以健身之余哦，瘦身不瘦胸？不要做太多 cardio， 因为 cardio 哦，它不会局部奔你要的快。它全身burn完了嘛，你最多 fat 的地方就burn的最快，所以我都只做重训。After 这个影片一出去的时候，
全部男朋友就跟他女朋友，你学一下啦。因为现在 MCO 不能去 gym 嘛，所以就没有人做中训，所以我就用水桶代替哑铃。你有用啊水桶？ Yeah, 你有这样多钱买新吉他，买哑铃很难很贵咩？我不买哑铃，因为我太 rely on gym 了嘛，我都 gym membership。你去 training 的时候，你去你的 gym 的去 training 的时候是。很多人是不是在停着看你在做了？哦、surprisingly 没有人看我的，那些健身佬啊，他们都是看回同类。哇，你的 pack 很大哦 bro， 怎样练啊？就所以我在 gym 啊，从来没有人走来跟我搭讪的。啊，哎，我想问一下你，譬如讲这五年里面啊，有多少被搭讪过？真正的面对面 face to face 搭讪的？有几个啦，不多啦。偶尔、啊，你是不是我想越美的人是越少人搭讪的？其实你在谈恋爱这一方面呢、啊，你自己你空窗了多久？其实讲真的，我单身了一八年到现在。一八年啊？一八一九啊？这个两三年是不是你单身最久的时候 ？OK， 这十年来我只谈过四次relationship， 然后都只维持一两年这样子。会不会很难经营一个 relationship， 尤其是你的 profile 这样去？没有，因为很多人觉得我很难接近嘛。对啊，所以他们就不敢追我，不敢。嗯、所以我都有尽量会主动去认识男生嘛。我真听到了，女神原来是要去追男生的，因为他没有办法，因为他们不敢来，就我去咯。哎，我有个建议。你接下来有没有兴趣要找男朋友？我们做一档节目帮你 recruit。如果我们帮你选啦、啊，跟你帮你安排他跟他一起约会啦，然后你最后你去选啦、啊，你 OK 吗？可以啊，可以啊，好玩，很好玩啊。OK， 哇、哦，有这个条件吗？喜欢动物，动物喜欢运动，喜欢音乐。我还要讲一下年龄。哦，你可以比我小过你的吗？可以。25岁你可以接受吗？Preferably between 28 to 40 OK， 所以我们的条件已经 list 到了，你们自己好自为之了哈，朋友们哈，听起来是不难的、啊。OK， 你主动的话 get attention 就更好，但是不是那种 PM 那种怪怪东西那种啊？真的，我觉得啊，最男生最重要就是我要 feel 到他是尊重女性的，那他就很加分。可是你有遇过这种人吗？我酒吧就遇到很多很没有礼貌的 approach 过来，就打我的脖子。哎 ，What？ OK， 你是 catching 啊？喝醉了。我喜欢看你的比基尼的照片，很美，男生。有点啊。但是哎，讲啦，我帮他讲一点。但是你真的拍出来，我就是要告诉你，我喜欢。是吧？他没有正式介绍自己。我觉得你跟 Bernard 有点像，你们有一种传统，还是有一种传统观念，觉得没有，这不是传统，要有一种开场白啊。错，这个不是，这不是传统，这叫 class。啊，是啊，我还是比较华人啊，是吗？华人都是这样啊。我不懂，因为我想要就是跟那个人聊到很舒服了，我们才进入一个更深的话题嘛。你一般女生都会吓到啦，不只是我啦。明白。好，所以今天我们最主要的任务就是要来开箱李元霖的家。听说他的家很大，我们今天就透过 video 来看一看先。今天我们开箱这家的时候，我们还是有一个小小的游戏啦，就是也就是说，如果今天我们在开箱过程里面 ，Catherine， 你如果有觉得哪个地方你是不想开，你可以有一次所谓的 defend 的机会。OK， 就是说、哦、我不要开这个，我要 defend 啊，你会做一些指定动作，然后就跟我们玩一个小游戏，再看决定要不要开那个东西。OK。OK 啊 ，OK， 我们从门口开始进来。OK， 我先从门口啊。很夸张啊，不是？我看到人家看到个海景在那边。哇，老伟，你整间家落地玻璃窗哎、欸，你的光对很热，其实我搬进来后我都晒黑了。隔壁可以看到里面的嘛？可以啊。难怪隔壁的安迪叫你关紧一点那个窗口啊。已经关完，还是看到、欸？但是这里的家全部都这样子的吗？还是你要自己？哇，好像只有我这间是这样的，因为这个是一个法国设计师，他很喜欢很 minimalistic contemporary 的 design， 所以他就把它设计到啊，你看一眼看完，那 Balinese 呢？一眼就看到里面。Workstyle 这样子。
我刚刚要讲，我们很像回到去巴黎的感觉。哦，我跟你说，巴黎的话，其实隔壁比较巴黎尼斯。哦，真的、啊，我们过去看一下。白痴啊！隔壁来就不好了。哦，出来来就不好了。啊 ，sorry 啊 ，OK， 我从这里开始，我从这里走进去。我看到那辆跑车，真的，那个是刚刚去买菜用的。哦，下面是直接透过的玻璃还是吗？下面，对，不看你下面，看你的地下，什么鬼？地下就这样子哦。哇，它是下面一层，然后是，你一进的时候在上面那一楼，所以你是往下去的。OK 好啊 ，OK， 这个是 entrance。哇哇老，哎，这个暂时我们开过最最好的。这个 height 是多久啊 ？12 feet 啊？好像有两楼，一楼半。啊，这个是 guest area， 就是你们来的时候坐的地方，或是看我弹琴的地方，因为我的钢琴在这边。所以它那个每次在那里拍那个灯圈也在那里。OK， 这个直播灯。是，哎，可是你后面那个 area 是什么来的？右手边那一边，那后面那边 kitchen 来的。哦，那个是吧 ，dry kitchen。哇，家有吧台哦。Oh my god， 这个美耶，导演，我们这里调酒。等下。嗯。我去开灯。可以。哦，可以。哎，因为也是 iPad 就可以开灯了。我记得那个吧，因为手这样远呐、啊，那个在 iPad 里面按完呐、啊。哇，先进嘞！开灯是我们平时要开过最。哦，又了。等下。全部开完那点，好好开。那就这样子。我记得那个吧，那时候你生日的时候，我有看到那个 video。哦，你有去吗 ，Jim？没有啊，我看 video 啦，我就欣赏着，然后过后他那种 chef 自己切那个鱼生，哇，极好看啊，拍出来。哦，那个是那边。哎，谁？可能是这些是厨。哦，是厨来的这些全部。哦，哇哦，哇哦，那个隐藏式 哦，你看过去，你觉得它是一面墙的设计，怎么知道是冰箱？啊？冰箱？哦。哇，冰箱这个东西，哇，真的古嘞，你懂我这个门。对，它全部是厨，它有点像 secret bar 的 idea。嗯，你用脚按哪？这样哦，来试试看。哦，没有，它是sensor， 你靠近它就自己出来了。啊，哇，好哎。还有你后面那边是酒来的是吗？就是他，我看到有排列那一边。酒在这边。哦，哇，Yamazaki，Come on， 好哎，这里可以拍主食美节目了啦！哇，你看那颜色，今天 Monday 是青色，你看下面，下面的 Monday 是红色。哇哦！收入买的，你的家私。哇哦，收入！真的摆到这样子，像收入这样。漂亮哦！哎呦，我想问一下，我可以叫你弹一首歌给我们听吗？你弹一首你熟悉的。我们很尊重的，我们很尊重，就是 pianist。对，我们没有讲过，但是够了。我觉得我们来到这个时候，我们一定是想要听一下，就是难得可以在这个现场，我们也想。对啊。哎，我觉得现场这样。听着弹很爽的，应该。Come on。钢琴你是应该是学了很久了吧？小就学了吧？六岁。那你先来 show 一些歌给我们听了 ，Come on， 等你。可以，好。哇哦。
吗？你们没有，不是我 feel 到，我不懂。我在听你弹的时候，我觉得它是伤感的嘞。它是 soundtrack， 是一个 soundtrack， 是 Minami Connect 的 Minami 啊。东京，你知道为什么我知道吗？什么？出卖年龄 Plus。出卖年龄，你知道你懂这首歌《出卖年龄》几老啊？这首歌一 scan 过去，我知道是什么歌。聪明的，真的好听哎，真的是有那个 feel。你一进到去，你看他一弹第一个 note 的时候，你就立刻进入那个世界了。那你平时在 radio 或者是你选择你的 Spotify 听歌的时候，都是听 classical music 为主吗？哦，这样不是哎，其实我听很多 dubstep 啊、bass track、EDM， 我听很多。我反而是不太听古典音乐了、啊。但是你每天练就是在练古典音乐啊。古典音乐啊、还有一些我喜欢的歌，不一定古典音乐。OK OK 好。你看来我们今天除了看了你的才艺这个加分之外，我们也想继续你的家，我们有排拖，我觉得会可能拖到晚上都没拖完，会不会？哦、OK OK OK OK、哦。然后呢，隔壁安哥讲，哎，时间到了，还不快点出来？还不游泳呢？所以后面就是泳池，直接最钢琴旁边就是泳池。对，这个就是泳池。你刚出去了，是、哦、是。来，我们出去看看。哦，是哦，哇，有一个栏杆窝，它就是挡着，这也是不能。可以出去 deck 那里吗？你哎，哪里？我那安哥都看不到。哦，那安哥在坐着。这个看到吗？看到了，看到了。来那个阳台，来了那个看到吗？哦哦，还没有五点半，安哥还没有出来。是，还没有出来，因为很热。我们去那个 bar， 我知道你一个 sun deck bar 的。OK， 等下。哇，少女跑。哦。就是那个pool deck， 可以在这里 picnic 游泳、喝香槟、听歌。那另外一边的邻居是没有的看过来了。另外一边的邻居。另外一边这边啊？哦，没有了。空地就是森林了。哇，对面这个 view 真的很舒服哎，是整个森林，这些小山这样。好假，很想跳进去哦，我也是跳啊！啊，你不会自己跳进去吧？你那个时候，他讲他们两个想跳，不是叫你跳。那我们进去看其他地方好吧？你大多数去的地方是在哪里哦？就是在钢琴在听这里喽。Mostly 是在电视机那边，因为我要看戏，我要打机，我要看 YouTube。嗯。哎 ，Catherine， 你觉得你现在可以坐下来吗？我们是不会给你坐下来的。我看到后面哦，我很少看到一间家里里面是有 lift 的。像我们可以进去 feel 一下嘛。我们没有的， What? 我们跳不到进水，可是可以进 lift。哦、oh, ，OK OK， 好。lift 会不会没有线？等一下，真的不明白你这个 point of view。你坐 lift 没有坐过 lift 吗？你啊，总经理。因为我没有试过在家里里面坐 lift， 你懂吗？是你现在也不在家里啊，是他的家，他在他家里啊。OK， 现在去我的房间那一楼，现在这个是几楼？你现在是几楼？现在是 top floor。哦，现在是最高来的哦。因为我的家是往下建，就不是往上。山崖旁边嘛。对对。哦，我有。去家。来，我们来让 Jim 开心一下，因为他没有做过 lift 的。Come on， 这间应该是我们有史以来开箱过最大间的家了。真的，而且它对面是哦 ，OK OK。哦，没有了，啊、没有线了，是不是总经理？我讲，第一次做 lift man， 我老魏，感觉了吗 ？Jim， 感觉了没有？感觉没有。其实我很喜欢这个楼梯。哇哦 ！Catherine， 等一下，刚才那边因为没有线了，他还在 lift 里面。你是刚从 lift 上面走出来吗？对，走出来的。所以这里是下这个 lift 出来。然后我刚刚是想跟你们讲，我很喜欢这个，在这个楼梯拍 content 很好看。是很漂亮，而且旁边又有那个绿色那个草。哎，它真的是整间家哦，整个四方形是三面都是镜子而已，真的。镜子还有玻璃窗。感觉一下子啊，你现在用的是 WiFi 还是吗？家里的？很 lag 是吗？有点 lag。Sorry。好像 OK。因为刚才电梯那边比较弱。是。OK 了吗？现在好一点吗？现在比较好。现在比较好哦，所以你现在又往下走。现在是去我的房间，而且我发现一个点哦，你知道吗？就是在他的家，他楼上是客厅哦，下来之后是他越来越private 的地方，所以里面是哇被看到的哇哦，有 lag 啊。感觉你现在是用 WiFi 还有 lag 吗？你用 data 比较好，这样用 data 咯。好，可以。OK 可以。OK， 哎呦，进房子。哦，是我的啊，真的很漂亮。
哇，老哎！我的 wardrobe 很美哦，这些衣服都是我的 event clothes 来的，就是出席 event 穿的。然后这是钢琴表演的衣服，还有分哦。你平时穿的嘞？平时穿的全部在这边，就是家里衣服，嗯，裤子。哎，可是你折在这边。哎，有哪一件是你自己很喜欢的？就是到现在还是觉得它是 the best。是啊，我蛮喜欢这件啊。你看，它有这个感应符。嗯，是这个。这些 dress 都要是啊、custom made for 你的身材的咯。对 ，custom made 的。哇、wow。然后中间那个 island 是什么来的？这种柜里面是什么来的？首饰是不是？首饰。就是耳环那些东西啦。哦，可以开来看一看吗？我们就大概看一看有什么精美的首饰。可以。太满了。这都是耳环，就是多。有时候我自己弄乱了，有时候我刚刚好整理了过后，然后自己又乱了，因为我找一样东西要找很久，找。所以是充满着想象，听他讲到底是长什么样。哎 ，sorry， 我走出去 connect 一下。没有办法，如果走出去 connect 进而去也是不能哦，这样。我再试看啊，我再试，再回去。没有，我刚说就是很多我的耳环多到找到一。我们在想着会不会你把你的 cam 放在你的那个门口进来，然后你走进去里面介绍给我们，可能会不会比较容易一点点？飞向里面，你 selfie 啊，然后飞向里面啊，你走进去在里面一点就可以看到你了啊。对了，这样子 ，It's a wide angle, so I can still see you. Yeah, you can just talk like that. It's fine. Okay. 现在那边有的是首饰。对，就会有很多。就我的手是拿来拍 content 用的，哇，皇冠那一种啊，一大堆。然后，这件衣服挂很高啊，哇，哇老哎，你不怕走光吗？这个里面穿什么？哦，里面就穿肉色的 body suit。哦 ，OK。你旁边的橱柜那些是装什么？就是挂衣服下面那些。是啊。对。我跟你讲，那种哦，在抽屉里面的，他应该是没有什么机会开刀来看的。哇，这个 sexy， 跟你讲。这还好啦 ，classy 啦，什么 sexy？ 不 sexy。这个蛮 sexy 的，因为开的感觉的。这个开叉很大嘛。呀。我不相信，你可以穿来给我们看看。我穿给你们看。哦。我再换给你们看。哦，好。没有，不是。现场换，阿咪，我现在去那边换。手动，我们都会怕，不能是别人的东西。对，我们可以剪掉，留给我们三个人看吗？我今天线路这里很不好哎，不能够去一个个。我跟你讲，我很想真人过去帮他做。我觉得今天不如我们就开到这里。想要看的话，我们看第二集。第二集我们直接铲到去他的家来开他，真的是。哎，好像是更完整哦。如果是这样的话，是因为都看不到更多东西嘛。如果站在为观众谋福利这样子来讲的话啦，这个真的有点可惜。我们就这个 stop 了他，我觉得他可以。然后我们可以用烂借口嘛，讲看由于网络不是很好，那我们就不读经，我们就到这里。就这样子啊，下次直接去你家开。现在收的，就留来期待我们下去。哇，老哎，哦，好看吗？很好看，真的很 elegant 哎，真的很漂亮啊，真的好看，这个很 classy， 它不会是 you know trashy， but it's really really classy， it looks very nice。Oh, thank you. 这是我去板地穿。哦，这样几时要去板地了你啊？真的。OK， 我们 Catherine， 我们刚才有一个决定，姐要不要她换好衣服回去前会方便点吗？因为不然我怕等下走光就不好了。哇，我们第一次做到要来讨论这个，要不要提早收？我跟你讲，这集一完了过后是 Catherine 就来扭你耳朵，我老婆就扭我耳朵呀。没有，大家 OK， 所有的粉丝，你觉得这个 idea， 我们其实做广电也是为了大家的，是真的。对，所以如果你们真的支持这样的东西的话，你 comment 写好一点，让我们想我们学到了什么东西，深入一点啊，因为我的老婆会看这些 comment， 而且去看我们应该不应该过去的 ，OK？
你觉得我们是专业开箱的话，给我们 like， OK？ 我要给我们另一半看，我们是多专业，在努力做。是是是是，在问他换衣服这件事情，不会在现场叫他做这样事情，可能的，不可能这样做的啊，因为我们是有 class 的，整集在坚持。那你们讲话。Oh my god！、你当没有听。好了，换好了。Oh yeah！ 所以来，我们现在做我们的决定吧。感觉你说也是这样子，因为今天整个拍摄去到你那边开箱的时候，我们遇到网络的问题了，所以我们就讲说，我们就可能就停在衣橱间那边，然后我们留来，我们下次直接等 MCO 过开放过，我们才直接去你家开箱这件事情，可不可以做这样的东西？我们可以呀、啊。哦，可以来我家玩。所以你的家我们还有什么地方没有开？比如说是刚才你的房间呐、啊，还有就是你该二楼的客厅，还有最底楼我们还没有去到，是不是？最底楼就是 entertainment room， 有就是那个叠的铺房 gym room。哦，还有 gym 你 gym 还没有看呢。统定了，我们去的时候一定要找那个时间，就是差不多 sunset 的。所以我们今天的开箱就开到中途，我们有史以来第一次开到中途就先结束，我们留来下一次直接去到你的家里直接开真实的。OK 啊 ，OK 啊，啊，你们再让我知道。好啊，谢谢，我们谢谢 Catherine， 然后记得去 follow 她的 IG， 所以喜欢的谢谢支持。傻爸爸进来了 ，Thank you， 拜拜，谢谢 Catherine， 谢谢 Catherine， 下回见。哦呦，我担心哦，这集出去了是。很多人觉得我们偏心啊，不会不会的，我们为的都是观众嘛，我们不想你看到咔咔的画面嘛，因为我们相信 MCO 会好了，好了过后呢，我们继续这一集，而且到时我决定我抓鸡，这个东西交回给我就好了，我最专业的嘛，你们做什么鬼呢？啊，你们继续去帮我跟那哈拉啊，我的镜头要这样子拍，由我来决定。OK， 好， okay. 所以我们下一次见，我们是到 Catherine 的家。By the way， 还是要跟所有的商家讲，你想不想去 Catherine 家？本来是一集的有 Catherine 有你的品牌了，你想不想第二集有你的品牌？啊哈哈！我们可以带你的产品过去送给 Catherine， 哈哈，跟他一起 happy 开心。哦，大神啊你！好的，好，像今天我们的你的家真开就开箱到这里啊，虽然没有很成功，但是我们留在期待在下一集的出现就好了。OK，See、okay. you。记得 like and share， 还有 comment， thank you。